中秋节将至，邮局包裹量暴增，光是近两周就涌入了32万件包裹，比平日多出了30%。但屏东有邮务室反映，收到了公告，8号之前要配达，否则就会追查延误的原因，让他们身心俱疲。对此，公司紧急澄清，表示这项规定是为了要督促主管，绝不会惩处基层同仁。包裹堆积成小山丘，邮务室忙不停，不仅工作量暴增，还被投递时效追着跑。够多无？有多，有加班够加人啊！眼看中秋将至，中华邮政短短两周内涌入32万件邮件包裹，比平日多30%。但屏东却公告收件到6号，并要求内部8号前送完，严重延误要追查单位及缘由，让基层哀嚎，根本强人所难。这个文其实会让我们的通文造成压力。工会不满发声，认为逢年过节邮件大增，但公司人不够，节邮时限又没提前，简直是把责任甩锅基层。对此，公司紧急澄清，最主要的用意是要提醒我第一线的管理主管，只有感谢我们基层投递同仁，强调仅是善意提醒，不可能会惩处。如今邮件也快清空，不过各地邮局都忙翻了，像是高雄邮务量也惊人。前天最多，礼拜三包裹一车又一车。由于今年文旦产期跟中秋时间相近，礼盒瞬间涌入，效期又短，投递时效更紧缩，让邮务室忙到晕头转向。每天差不多多了我们日平均量的5000件左右，多了日平均量的负荷的话，我们都是采家人以及加班的方式。只是每回过节，邮局就仿佛变战场。尽管这些礼盒的确很紧急，但也请各方体谅邮务室的不容易。记者高雄屏东综合报道。